我在干嘛？电了，真的很会抓时机呢。然后我们就从，幸好有刚刚的手电筒，电应该是够的。按，白痴哦，这个画面不行啦！这个视角超小的、欸，所以你的画面也是看到也是这样子。对对对对对，就是有一个好像眼睛，然后蛮小的一个洞。哇，小白，你一颗头就占了全部哎、欸，什么意思啊？你差不多。我在讲你的那个脸很小，因为它的画面真的太小了。对啊，就是他这个气氛做的超好的、欸，真的，我觉得看着眼睛有点痛。走吧。我发现一件事情。嘿，你的头很小。你按 F1。F1。这样不行啊，这样好坏啊。不行，没关系，我们依照作者的旨意就好了。我们就好 OK。而且说实在的，我觉得这样说不定比较好，免得你到时候看不小心看太多东西。啊、哦，对，有道理。嘿，是不是看太多脏东西，对。这是楼梯吗？哦，这楼梯不能过。对，哦、不能过的楼梯。他说他家住哪里啊？不知道、欸，他没有讲。他是我们要去424楼号房。我也讲。OK， 交给你了。我们可以直接点424吗？不行哦，好懒哦。不行，这是剧情向。而且重点是他刚刚看到阿北完全没有任何对话就直接回家，不是通常第一时间我们是要打救护车或者是警察局吗？对啊，这个人怎么看那么冷静啊？然后他直接偷了他手电筒啊，我回家拿手机吧。对啊，这个人真是生活技能堪忧哎、欸。真的耶，是这样子的吗？这是21，我们是我们是几号？424，这是22。我怎么会在那么后面啦？好恐怖哦。然后垃圾桶就钻出了一个小白。我跟你说，嗨，看影片吗？哦，所以我们要就是这里。我们先在自己家哎，怎么看一下？对啊，怎么没有那种清静的感觉呢？也应该因为停电了。哦，好，按吧，按钮就在旁边。好难按哦！哦，按到了。我还以为他会帮我们传送什么的、啊，居然在这里要自己来吗？好。好，我钻进来。OK。好像有音乐，我家好暗哦。哦，为什么我们要摆一个那么恐怖的画框啦？哪里啊？你那个有右边的墙壁、欸，看到了。我们是要先找手机、是不是？这里有灯，你要不要开灯？我开喽。好，开。可是没电不是吗？啊，对齁。生活智慧王。我也是生活白痴，我要去旁边。这个名，这个柜子有名称哎、欸，它叫做……它叫什么柜子？对。啊，真的吗？它叫柜子。你指它。哎呦哎、欸、哦！为什么我们看得到隔壁房啊？哎、欸，哦，这是镜子是不是？啊，这镜子哎、欸哦欸，哦，这镜子啊，哦、我还以为想说奇怪、哦，对啊，我以为他就直接偷窥就又变本本剧情了。为什么？就那种魔术镜有没有？哎、欸，所以他的手机在哪里啊？对啊，你的手机到底摆在哪里啊？可不可以打一下电话、啊？用手机打手机？就才发现手机在自己身上。会不会在柜子里面啊？这个柜子，还是我们要进这个门？厕所？有、怎么看到什么？你最爱的厕所来了耶！这个是你的主场、欸啊。不行啦，这种厕所不一样、啊。他那个，你想想看，他在那个车站的时候跟你讲什么？他说：“来吧。”好，我来了。不要。好，那我们柜子有办法点？哎、欸，可以耶，柜子也有东西，哦、有空白。哦，所以他还是要找一下。那我去看一下那个柜子。OK。所以这个柜子可以开吗？白痴啊，这个是理所当然不能开的东西啊！没有，这边也都没东西。那床头旁边的柜子，床头可以点，但是没东西。对啊，他就记得他的手机是拿在自己身上啊。他这个也是呀，这个是这样子用的吗？我不知道，他哎呦，你那个门的声音，这是。衣柜，可是重点是啊，这个，哎、欸，你看柜子的飞行模式，哈哈哈哈哈，他好像是来干嘛的啦？我破坏家具啊，他好像小强哦，好恶心哦，蟑螂，哎、欸，以前拍的照片，所以这是我们长这个样子是不是？还蛮帅的啊，真的有身材有腰，对啊，那屁股也是，我们只剩最后的厕所了，真的就是你的主场啊。
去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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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夹手布。好，剪刀石头，我出布，你输了，继续。好了，我们进去吧。啊，原来在这里，好像有讯息，哪里？我有捡到吗？哦，我有捡到哎、欸。哇，真的有讯息耶，你看得到吗？我看不到。好，可是有画面，你手机有画面。快快逃！不要相信这个东西。我要丢给你看吗？丢给你看好了。我已经看到，我已经看到，我已经看到了。好，还你。我们要怎么快逃？我们要往后吗？我不知道哎、欸，我们不进去检查一下吗？可是他叫我们快逃哎、欸。那进去吧。哎、欸，为什么这种越黑的地方你 越有胆呢？我完全没办法。我觉得越好大哦，没东西的感觉。应该可以泡个鸳鸯浴哦。所以多重鸳鸯浴，我在讲什么？我们还是赶快离开吧。不要玩那个。他叫我们快逃、欸！哎、欸、哎，我又吸到什么？你看你的手机讯息。我看一下啊、喔，没有电了。他没反应哎、欸，哎、欸，而且我们的视野恢复了，是不是？哎、欸哦，有了有了，要这样子哦，因为我刚刚没有拿手，哦，好烂哦，只能手持一样东西，是不是啦？难怪啊，可是所以我们要听谁的话？那个是谁传来的讯息给我们说快逃啊？阿北，阿北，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？你不觉得门口好像有一个骷髅头、骷髅弓箭手的脸吗？我没看到。哦，那不是啦，那是对面的门啦。好，我觉得，我觉得，我觉得我们去耍床上睡一觉好了。对呀、啊，我觉得我们这个时候就不要出门，没事干嘛出门呢？对呀、啊，哇，就是好好的在家里，你要去哪里啦？啊、而且这个画框可不可以把它拆了啊？是，你手电筒收起来。OK， 不要不要收起来，我怎么也会影响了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把它放到第一键，它放到现在在我后面，好不习惯了。好，那就出发、欸。所以你知道吗？因为这个我可以自己控制，所以我还可以没事这样吓你。不行啦！这样那个内键的那种，哦呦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们被传送了。哦，我们又被传送了。我头晕哎、欸。我也头好晕哦、喔。我们要怎么走？我觉得应该会是一种无限回廊的感觉吧？妈。好、哦。音浪太强，不晃会被撞到地上。音浪太强，我看你一直扭曲、欸哦、我要看地板了，好晕啊！哦，对了，怎么了？我只看到一片黑。我觉得他待会一定会跑出东西，我要眯眼睛了。不是啊，太黑了啦，我什么都看不到。我现在是该前进吗？有听到有人在笑吗？他在笑，他在笑。他那个笑声有一点霸气。嗯，前面那是按钮吗？我觉得它像一个小人头，所以我们要去找那个咦嘿嘿嘿的女生吗？我觉得她是女的嘞。不是啊，刚那个笑声，那你笑一下。咦嘿嘿嘿，好，她是女的。这是怎么啦？她在你后面。我不喜欢这一种哎、欸，他讲了吗？他说他在你后面，可是我按了 F5 没有任何画面了。你看我在干嘛？不要再玩了啦！我们该把它转，我把它倒过来好了。我们要看他哦。他说的后面是指他的后面，是我们的后面？我觉得应该是，哎、欸，对耶，我们的后面没有他讲他在你的后面，所以他的他是指，哎、欸，他是指你吧？哈，我们现在是愣在这里，完全不敢回头状态吗？我可以用手机那个照镜子的方式吗？我现在是看了，可是后面没有东西。到底为什么要作死回头？那我回头咯，一好，你回二三啊啊！回啊你，回啊你，快回啊回 ，OK。什东西啊！他出现了！哎，我在干嘛？我们被丢掉了，我们被丢下来。你刚刚回头完有再回头吗？我有，我有。我知道我刚回头完想说没有啊，然后就我就重出来了，太过分了！
现在只剩前面。那这样子我刚刚楼梯刚刚就是看到那个，就是它有一半的画面，然后是就是细细长长的感觉。对对对，人好像整个人都是肉。所以它是异形哦。有可能哦。哦，难道我们在玩沉默之秋？哎，这样就突然不恐怖了起来。哎，竟然吗？哎，那我们现在干嘛？不是进去啊？我们是摔下来，我只记得走下楼梯就没印象。哎，我怎么在车站？因为我们要来找我们的手机。哎，不是，手机在身上。哎，那我们到底该去车站呢，还是去楼上呢？我觉得应该是，对对，你看的方向，对，不要怀疑，相信自己。哎，对，我们又回来车站了。哎，啊，这里不就是那个吗？那个紧急的时候才能打开。我们现在是紧急的时候了。啊，所以我们就紧急。好，对对对对。可是这样我们是不是要清干净啊？不然就跟那上面那个女生一样不礼貌。啊、没礼貌，对对对。哦，小白怎么流了一身呢、啊？哦，是你才流了一身嘞。哎、欸，怎么办？上不去了。上不去了。哦，我要去垃圾桶啦，我要去别的世界，异世界流浪。所以我们那应该是往车站。对啊，我们要回车站哦。啊，到底为什么要去车站呢、啊？对啊，我不是做的多优秀。我爸爸，我要买玩具。你跑好快啊！快点进车站，我们要回家了。哎、欸，你在哪里啊？赶着回家吃汤圆、不是啊，我们想我我是真的吓到了啦！我也后退吓到了。那什么声音吗？而且我刚刚正想吐槽你，我们才刚从家里离开你，我们要回家，这好像不太对了。这个情绪起伏真的有够难，天崩地裂，天花板掉了。哦，天花板掉下来了。哦，这边的服务很烂哎、欸。这样子，这车站没问题吗？欸、我刚刚被小推了一下，是你推我吗？应该是我推的吧。好，推看看，是可以有碰撞的。我们这也不能走呢、欸。过不去，过不去，过不去，所以我们要回到原本的那个，应该是原本的那个洞吧？从哪里伸出来就要从哪里钻。对啊，从哪里塞回去？这样没问题吧？你有问题？你看到这条了吗？这个叫黄标啊！真的耶，我会不会被黄标啊？我们要勇敢跨越这个黄标。OK， 你成功了。我们成功跨越黄标了。哦、我们上车了。我要甩门！你为什么我想看呢？先看这个后面的门呢？啊，因为我想制造音效。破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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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咕噜咕噜咕噜。好，那手机也没有讯息，那我们就前进喽。Yep， yep。说好的前进呢？你的 WSD 是不是装反了？可恶，被发现了！哦哟，要干嘛啦？都没有人呢、欸。有东西。纸条，不要一步步掉入陷阱。什么意思、啊？什么意思？一步步掉入陷阱。这个跟看后面有关系吗？不要一步，我可以剪吗？哎、欸，我可以转它、欸。可以转它哎！哦呦，它是一个非常自在的便条纸。它很流行，地板动作。哎、欸，这边哎、欸，后面又可以走了耶！哎、欸，为什么是哎？哦，它这个好像那个。就是那个，你记不记得有一款游戏叫《层层恐惧》，就是常常你这边解一解、啊，然后你一回头，它就会变另外一個。它又变了，好酷哦！哎、欸，而且完全没有那个、欸，就是那个转场的感觉，它就是。而且它也没有音效了。你那个转场是另外一个人的转场吧？是哪一位？我不好说。你看看我那个、啊。那你结尾的时候要不要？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没关系，观众会帮我们讲是谁。嗯、哼。那我要回头。还在哦 ，OK， 哎哎哎哎，哦哦哦，哎哎哎，前面，哎、欸，你给我，不是啊，前面都破掉了的话，我们要走前面吗？不是应该走后面吗？你不觉得听起来很有道理吗？欸、后面的门开嘞，等一下，前面有一个人的影子耶，你看后面的门开嘞，你的后面跟前面是哪里啊？这边，我这边，我现在看这个方向是不是后面那个黑黑的？哎、欸，真的耶。而且我觉得前面的影子应该是往前走，他就要开始追逐战了，是不是？你看前面有一个人、欸，人追逐战报名地，所以你不觉得我们应该往后走比较好吗？我投后面一票。好，我们走吧。Okay， 我觉得他刚刚说不要一步步嘛，对不对？对对吧？对吧？对对对对，我们就走回头路。然后这有屏障有没有？你怎么突然变慢了？你为什么？不是啊，你要小心一点嘛，做人做事都要小心一点啊。是这样吗？你敢回头吗？
我不敢，我看我小看一下 ，OK 还是黑的。我们又要再踏入另外一个世界喽。对啊，我怎么那么远？害羞，偷看。你的害羞发生了什么事？没有没有没有，啪啪啪啪啪啪。OK OK OK OK。哎，我在想啊，会不会我们到时候走到地外万岁？我们到时候走到地外万岁？我到时候走到地外万岁？呀嘿啊啊啊呀啊啊啊啊！怎么会有声音？哎，哦，箱子掉下来，箱子掉下来。对啦，我刚亲眼看着它掉下来了，可恶！我干嘛了？借符盒已锁上。这个一定有问题，一定是这个盒子搞的鬼，揍他！突然出现麦块的东西，才想起来，对，我们在麦块。我觉得前面黑黑的。呆就不，呆就不，蒙呆奶。怎么好像越越黑了？有影子吗？没有，没看到。哎，没，又没音乐了啦！哦，我们要撞，我们要那个什么撞撞那个那个叫什么那个壮胆一下，我们要一些呵呵哈嘿的感觉。呵呵哈嘿，快使用双截棍！不行，滚滚，然后后面变成快使用双截棍！你又变得玻璃破了。哦哦，真的耶！不是，不是，不是，我这边的画面完全没有 take 到他，所以我就啊，哎啊，在哪里？冲啊！壮胆！哎，我觉得他这样很没有人。哎哎啊啊！不是不是不是，对对对，随手关门啊啊。OK， 好。啊，好好。我们就 OK， 我们就做好，不要乱动。对。我觉得就哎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们的实况就到今天这里结束啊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希望大家还会喜欢。拜拜啊！哎哎，没有没有下次了。所以我们该选前面那个黑黑壮壮的，还是后面那个瘦瘦长长的？你比较喜欢粗壮的还是细长的呢？粗壮的还可以啦。啊，粗壮，所以你比较粗壮的比较有感觉。我现在很怕的是他突然会飙过来。我觉得搞不好我们会直接被一个粗壮的前面，然后细长的后面，那再跟上是不是？怕有点刺激耶。好吧，那我们就去找粗粗黑黑壮壮的咯。OK， 拜。你知道他有那个音效嘣的声音很恐怖呢。快点，他手电有照他啦。好照，没有反应。有反应吗？没反应。哎、欸，他是背对我们的耶。我觉得他搞不好待会头会直接180度旋转，可是在 UH、欸、这样好。这样好帅哦！可是 UHC 也蛮常发生这种事情。为什么啦？就你会不就常常就有那个 bug， 不是大家头就会直接转头看你吗？嗯哼。我们要去拍他肩膀说：“嘿，小姐，今晚有约吗？”哎、欸，你一个人吗？哎、欸，你一个人吗？哎呀，他消失了、欸！他身上感觉很臭，放出了一堆烟啊。哇、哦，多久没洗澡了？欸、真的是。哎、欸、哎、欸，这为什么后面会有两个？这是什么、啊？长长的，粗粗的，对啊，可以往上吗？哎、欸，段子又长又细，哎、欸，什么意思啊？要下去？那我们前面还要查看吗？我觉得应该就是往下走吧。真假的？走吧。我会不会楼梯走一半就摔死？哎、欸，等一下，大大，我还没下去啊！啊！哦呦！哎、欸、啊啊！下面有里面，你看他，他在干嘛？他好大。他在滑手机耶！哎、欸，是阿贝，是阿贝吗？是阿贝的衣服，对不对？吊带裤、欸，真的耶！所以是僵尸阿贝，可是他怎么那么大一只啊？为什么阿贝在滑手机？他生前很想滑手机吧？所以现在在滑到爽，对不对？所以他跟我们抢手机，是不是？还是我们要把手机祭祀给他？嘿，阿贝，就给你。他没有反应耶。你干嘛、啊？不是啊，我不懂啊，我们要去找他干嘛啦？他很认真在滑手机、啊，我们就不要干扰他、啊。为什么这条路是这样子弄的啦？哦哟，阿贝，我们来连线玩录一集阿罗赛好不好？哎、阿贝要不要来拍一个照啊？我们掉下来了，我们掉下来了。他们是怎样啊？他是怎样啊？我不要再相信的作者了，我以后都要低头看。哇，前面有个门哎、欸！这把游戏怎么那么久啊？说好的那个二十分钟可以破关呢、欸哎？怎么那么大一次啊？哎、欸，他是代表什么？他代表哎、欸、YouTube 是吗？所以我们真的在玩黄标游戏吗？所以他是在沉迷 YouTube。
所以他上面 YouTube， 那我们就更不能打扰他，在订阅喵哈，啊、按赞喵哈，赞、哎、小白，订阅小白，留言刷一波，真的。所以我们要从他会不会拿 YouTube 砸我们啊？好像蛮痛的、欸。我要从他下面偷看。你觉得巨吗？我看不到他在看什么、欸、你看你一看就一进去就变透明了。对啊，他就透明了。哦，这样都看不到，他搞不好在看喵哈的频道呢。他可能在看我的啊，说不定啊。这个嘞，这个也是，这一样，也是会透明化。对，他的手机也是黑的，没有东西。哎、欸，这边好像可以看到下一个人哎、欸。他的下一个人是什么？哎、欸，下一个是脸书。哎、欸，真的耶。然后再下一个是推特了吗？都已经是吗？你看这紫色的、啊。紫色的哎、欸，推特是紫色的吗？啊，不是啊，那个叫什么退去啦？啊，退去啊，对对对，哎，不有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是 Discord 是吗？哎、欸，真的耶，哎、欸，对对对对对 ，Discord 哦，哦、啊，不是我们现在在用的啊，真的耶，哎、欸，我看到下 下一个是 Google，、欸、这是在说明什么？可能是沉迷沉溺于手机，哦，原来是工商的。哇！你请来这么多大咖，好猛哦、喔！有箱子，他叫我们点开、欸，还有一二三四五六个箭头，所以我们要开了吗？啊、uh-huh. 那我开喽，嗨，好，哦，怎么了？他说，哎、欸、哎，喵、欸，你看后面，喵，你看后面，你看前面。